接下来请大家欣赏李白的相声《将进酒》。上海人说唱相声。今天大山来我们这是来唱相声来着的，不是来说相声了，好不好？人他来奔溜达，给他有个死的意思。哎，是吗？我感觉我录一个Okay. 就前面这里，后面你就按照你自己再怎么样。就我也是，我就一直觉得就是第一句有点。要不咱们一会儿来那个临时二月二十八号。12月28号。那就我们。就圣诞后元旦前。啊。看这一天行不行？一个礼拜三，就正好是两节之间。对面那个。提拉一下那种沉下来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就君不见黄河之水，都发射出去了。对，那个可以说，那个可以打。臣不自丹丘生。弹一首您喜欢的，自己发挥，您自己选一个。对对对。第二首我们来这个。那这里头呢，有10分钟的，不单是很严肃，而且很悲壮的那种诗词，观众还是爱听的。嗯。奔流到海不复回，臣不自丹丘生。将进酒，杯莫停，与君歌一曲。